Hello，大家傍晚好。我是潮州人，打潮州话。这盆 OK， 这种我做成了。这棵菩提树是楼上阿嬷还是小棵的时候啦，把它放在楼下这样子种的，研究到现在咯。阿嬷已经不在了，就在我楼上的一位阿嬷，她自己告诉我，我才知道。她也是一位慈祥的阿嬷。菩提本无树，明镜亦非台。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OK， 我要跟你们分享的就是，只要有寺庙的地方，一定会看到菩提树的。所以菩提树和寺庙有一段缘分。所以据我所知呢，有个 YouTuber 分享的那段就是在卫赛节的一个 YouTube 视频吧。哇，那棵真的是开得太美了，而且那个地方那间寺庙我还是会去看看的，去看看拜拜祈福，也在四周走看看。或许那时候我也会做一个视频分享给大家看。OK， 有很多 love 爱的叶子。可是我从这样子看太阳照的地方，我觉得它是真的很亮很美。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用视频这样子的一个视频呢，就显得颜色比较暗。OK， 我住在公寓的对面OK， 一直在不给可以了，奇怪怎么不给住？而且这棵树也是很多飞禽类小鸟飞来的，就是有八哥乌鸦，黄莺鸟、麻雀、白眼千鸟，白头翁，对，还有一只很特别的飞禽，就是它的尾巴是长的，所以我在怀疑它可能是稀有品种的候鸟前2天我就有看到它，但是巧合的是我就刚好我的手机没电了，就可惜没有拍到它。但是它的身体是胖胖的，它身体是胖胖圆胖，就是胖胖鸟而它的尾巴是长尾巴的，但是没有像那种许雀那么长所以你们如果要就是喜欢观鸟的大哥大姐们，还有兄弟姐妹们，你们可以来这边去留意一下。OK， 我那一次看到的时间点呢，好像是在我刚回来的时间吧，所以那时我也忘记时间点是几点，但是是在中午的时间这样。因为刚好有2只白眼千鸟，就像两夫妻一样，就停在那个位置，在那个树上，这个菩提树上的位置。那么那只候鸟呢，就刚好跟它的距离很接近咯。就是它喜欢站在最尾部的一个位置啦。后来它就飞去芒果树那边停住，之后我就离开了咯。OK。